这意思是这么着，有个男的，他老婆是个醋坛子。别介，跟你开玩笑呢。瞧你生气的样子。实话告诉你吧，嘿嘿，我呀，要是能斩获你一笑，我已经普天同庆了。更别说你为我生气，为我吃醋了。我是要睡了，你也早点睡吧。说对了。